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我们一个人一生大概会认识27000多人，虽然数量看上去很多，但不代表每个人都能以真心相待，有些只不过是人生路上的匆匆过客。如果仅是萍水相逢，不在彼此生命中留下什么，那也还好，成全了那一句好聚好散。但有些人的出现却是给你带来灾祸，危害于你，遇到要懂得分辨，及时远离，别让自己被人祸害了还不知道。一，情绪异常极端的人，是人都会有情绪，被人误会的委屈，被上司责骂的憋屈，被人无端谩骂的愤怒等等。遇到一些负面情绪，一般成熟的人都会懂得调节，找到合理解决问题、宣泄的出口，平息自己的不良情绪，并不会给自己和他人带来太多伤害。但有些人却是无法控制自己的情绪，非常容易做出过激行为。我至今都记得大学时发生的惊恐一幕，隔壁宿舍的一个女孩与外系男生谈恋爱，那个男生看上去平时挺斯文的，对女孩也很好。可是过了一年后，女孩提出来要分手。在宿舍开放日的时候，男生来宿舍找到到他，要求复合，女孩坚决拒绝。就见男生突然从包里掏出一把刀，说女孩要是不同意，他就杀了女孩再自杀。女孩当时吓傻了，别的人也吓到了，幸好男生最后并没有做出什么实质性的动作，此事也就过去了。遇见情绪极端的人，就像一个不定时的火药桶，你完全不知道什么时候遇到点小事，对方会爆炸，伤到自己，还是尽快远离，给自己一个安全距离为好。二，多年未曾联系，突然出现有求于你的人，我想应该有很多人会和我一样遇到过这样的朋友，平时基本没有啥联系，突然有一天出现，求你帮他办点事。小到朋友圈点个赞，给孩子投个票，帮砍个价，大到涉及借钱借车。如果你只是顺手点个赞投个票，最多也浪费了你几秒的时间，倒也不算太大的损失，但你的好心却换不来别人一句谢谢，可能你点了赞之后，别人又继续不再理你。就像一个墓碑一样留在你的好友名单里，以便啥时候又能利用上你。我有个远房表弟，基本没啥来往，多年也没有联系过，哪怕我回到老家见面，也就是个点头之交。3个月前突然联系我，说有急用，想借2000元钱，过3天就还我。想到表姨与我妈关系不错，我不在家的时候，表姨常常帮衬着妈妈，我也就借了，当作还表姨的人情。借的时候我就没想过这钱还能还回来，果然别说3天，到现在他也没联系过我说要还钱。人与人交往，有时候需要投入精力与时间维护一份感情，多年没来往的人又能有多少交情，突然出现找你借钱，或者说让你担保借钱之类的，基本上可以断定这个钱是有去无还，对方只不过是来坑你一把而已。能借到算运气，借不到他也没损失啥，动动嘴皮子也不用什么成本。对这样突然出现的人，要心怀警惕之心，把事情往坏的方面想，八九不离十。三，诱导你纵欲的人，最终会把你带进深渊。人都有自己的欲望，这是无可避免的事情，但是我们却应该要克制住自己的欲望，否则我们便会被欲望掌控，从而给自己带来很大的危害。正是因为如此，所以才会有很多人常说自由即自律。我们都知道
纵欲对人有害，但是其他人却并不会真心替你着想，他们反而还可能会来诱导你纵欲，为了把你带进深渊。在西方传说中，人类的始祖亚当和夏娃一起居住在伊甸园里，长生不老，不死不灭。有一天，他们听信了蛇的诱导，偷吃了禁果，结果他们被神赶出了伊甸园，从而失去了长生不老的能力。诗人米尔顿说过，我学到的寻求幸福的方法就是限制自己的欲望，而不是设法去满足他们。是啊，知足常乐。真正关心你的人一定会更多的来劝诫你禁欲，而不是诱导你纵欲。四，突然主动给你占便宜的人，没有人会喜欢自己被别人占便宜。如果一个人突然非常热情的来找你，说有便宜让你占，请你要注意了，天下掉馅饼，脚下可能是陷阱。有个姐姐联系我，说她在我的城市开了个某国际大品牌的店，让我去看看。我和她关系这么好，现在做活动，现在成为会员价格非常优惠。我一开始还真以为她开了个店，后面仔细一听，原来是某 ZX 品牌公司开个形象店，所有加入这个 ZX 品牌的会员都可以说这个店是自己开的。他的目的不过是为了发展我，成为他的下线。好友之间分享优惠信息，一起去购买，这不叫主动给你占便宜。一些人平时联系不多，突然神秘兮兮地告诉你有便宜给你占，如果你信了，最后便宜没占到，可能还花费了更多的时间和精力，而推荐你占这个便宜的人却因此获利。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，明白这个道理，打着给你占便宜，其实是想坑你的人自然是不会成功的。五，爱妒忌的人，我们看到身边的人很优秀，心生妒忌，这是人之常情。但有些人能控制自己的妒忌之心，甚至把它转化为动力，而有的人却会用一些下作的手段去祸害他人，达到平衡自己心里的目的。三傻大闹宝莱坞中也有一句台词，朋友考试不及格，你觉得很糟糕，朋友考了第一名，你觉得更糟糕。每个人的内心深处都存在着嫉妒心理，尽管你跟对方关系很好，相识多年，可看到他过得越来越好，你还是会不由自主地产生一些沮丧和难过的心态。区别在于，有些人能够很好地克制自己的情绪，及时调整心态，然后祝福朋友的成绩。也有一些人，他们的理智会被嫉妒心占据，在背后做出一些诋毁对方、伤害对方的行为。这让我想到了网上的一个帖子，女生带着闺蜜一起去相亲，两个人都喜欢上了相亲对象。相亲之后，女生跟男生相处次数越来越多，正当她打算表达自己的感情时，却发现相亲对象跟自己的闺蜜在一起了。原来闺蜜早就背着她跟男生说了她很多坏话，导致男生对她的好感荡然无存。这就是人性的阴暗面。你会发现，嫉妒你的人总是你身边亲近的人，见不得你过得好的人往往是你熟悉的人。你过得越好，他们的嫉妒心就越膨胀，在背后诋毁你，给你穿小鞋，甚至在你遇到麻烦时踩你一脚，这是他们惯用的伎俩。如果你身边有这类人，一定要远离，因为他们不知道感恩，即使你对他们再好，他们也会嫉妒你，伤害你。农夫与蛇的故事在任何时候都不会缺少。比如职场中，本来同时进公司的两人，突然有一天
某个人被提拔成了领导，另一个还是小职员，心生不满，于是关于被提拔者的谣言满天飞，背后的小黑状天天搞，就为了把对方拉下来。爱妒忌之人，但凡你有比他好的地方，对方都会心里不平衡，稍不注意就把你视为眼中钉、肉中刺。表面笑容满面，内心却在算计着如何整你。有这样的人在身边，想想都可怕。早点远离为好。人生在世，要明白，并不是所有人都值得自己真心对待的。朋友在精而不在多，挑选好的，远离坏的，别给别人祸害自己的机会，日子才能过得舒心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